我有一个藏在心底的秘密，我爱那个男人整整9年。年少时常尾随在他的身后，年长时成为他的妻子，可他却不肯给我爱情，丝毫怜悯都没有。直到离婚后，他突然转过身找到我，祈求着我原谅。世上，我后悔了，我心里爱的一直都是你，我想赠你